昨天上山探险，发现了一个山洞，山洞里面传来沙沙作响的声音。真是啥？我在这阴森的沟里面发现了一个神秘的缝隙，看看这些经常是有水流出来的啊！哇，里面有水，看到没有？哦，哇，真的，兄弟们，好深呐！吹出来的冷风啊，我想进去看一下，但是我们今天来没有带这个，那个手电筒什么的，肯定是不方便的，一定要安全起见啊！这么阴凉的洞穴里面，怕有那个大辣条啊、舞步这些，所以说不要贸然前进。到时候咱们专门进到这个洞里面去看一下。山谷的月亮真大呀！现在是下午的4、5点钟啊，山谷这个阴沟里面光线都不怎么好了。我带了这个探照灯和这个手电筒，我们现在去那个山洞里面去探索一下。昨天在那个山洞里面发现那个水里面很大的翻浪翻滚声，不知是什么啊！再加上这个山洞里这么阴凉啊，天这么热这么干旱，里面还有水，有可能会有大舞步。咱们进去看一下吧。咱们看一下，跟照着这个洞口啊，人是进不去的。我要把它扩大一点才进得了。哇，兄弟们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兄弟们，咱们今天这个探险还没开始就宣告结束了，没办法，堵住洞口了。这家伙哈，这个老六在这里啊，看那个脑袋。咱们把我把这个视频里面我打马赛克，没办法，视频限流的，我把它放在评论区啊，大家去评论区看，好吧？把这个图片放在评论区看，这个是个什么东西啊？今天咱们就不进去了。再加上这个东西我要挖开，还挖很久，里面特别阴凉，我估计里面还多。现在回去找吃的吧，啊，还没吃饭呢。外面大太阳，看这沟里面特别阴凉，碰到这种东西你拿它没办法啊。你把它打赢呢，哈哈，兄弟们，我们有免费的午餐吃啊。把它打不赢呢，我要到医院里躺，不知道躺多久啊。所以说这个东西还是要软泥它，好不好？咱们现在回去找点食物吧。一天。太漂亮了！刚刚我发现这里有一条，喂，哇，太漂亮了，哈，哇，这么大。
哎呀，经过了差不多个把小时的锤石头啊，然后基本上大部分都是用石头锤的，都是这个操作，然后我们就没有一一拍了，一个人拍来拍去，反反复复的摆弄镜头啊，我还没吃饭呢，也很累，我就简单的拍这个，现在给大家看看渔获吧。我们现在搞了，回去赶快做饭吃吧。这是咱今天收获啊，哇，收获这么多，这里可以够我吃2天呢，我一个人嘛，够我吃2天呢。养到我这个挖的这个井里面啊，慢慢吃吧。今天的晚饭，红烧小鱼盖浇饭，太香了，哈哈。太美味了。哎，素菜不好找，野菜很多野菜都老了。现在天气越来越热，越来越干旱，辣条越来越多啊！今天发现的辣条应该差不多有2斤多。听说这种5步啊，可以长到7斤多啊！反正我见过的7斤多，有些说可以长到10多斤，但是我没见过，咱也不说有可能没可能啊，反正。今天是在山谷里一个人的生活的探险啊，找阿飘生活的第10天了，还有20天，没给大郎点赞，大哥大姐跟大郎点个赞。